Hello，大家好，我是子晨，今天和你聊聊汽车的传动轴、传动轴防尘套。那我今天讲的主要是前轮传动的车子。OK，首先再来是我的车子，然后夏天拍影片有点热啊。好，我们来聊聊传动轴吧。现在呢，这个呢就是传动轴，它这样一根连接到变速箱里面，所以呢，它就是顾名思义，它就是把引擎的动力传到变速箱，再传到传动轴，然后传动轴呢就把动力传给轮胎，然后轮胎就可以转这样子。OK，那这个传动轴呢，你会看到这边有一个像橡皮的东西，它叫做传动轴的防尘套，这个内跟外都有防尘套。那这个防尘套呢，它主要的就是保护传动轴的轴承，里面有一些滚珠的轴承，然后里面有一些黄油，那在保护它呢，不要让我们行驶的时候底盘的沙子喷进去，因为喷进去以后，你想哦，里面有一些滚珠轴承在旋转，那如果沙子喷进去的话，会造成这个轴承很快就磨损，那传动轴的间隙就变大，然后变大以后呢，就会有间隙嘛，然后转弯就会出声音，然后传动轴，如果严重磨损的话，甚至会摇晃，甚至会断掉，就是不是断掉，就是掉出来，那个珠子会崩掉，然后甚至最后就是吊车没有办法开这样子。那传动轴我台车是前轮传动的车子，所以它这边有一只，另外一边也会有一只，另外一只在这里，这一只。然后它一样一直接到轮胎这样子。那这个传动轴其实它都有一个整理心头的这种副厂零件，什么意思呢？整理心头就是它是旧的拿去翻修的，然后这个转向的接头换成新的，然后它这支棍子还是旧的，只是它把它弄得跟新的一样。那为什么要换整理心头呢？因为这个柱子就是这根轴是铁，它不太会坏，通常都是坏轴承。那轴承除了开久了会磨损，这个防尘套破掉的话，就像刚刚讲的，砂石跑进去也磨损的特别快。所以有些人会换这个传动轴的防尘套，就是防尘套破掉以后，他会把防尘套换掉这样子。OK， 接下来我这边有2只坏掉的传动轴，那已经拆下来了。那拆下来以后呢，它就准备要给厂商回收回去做整理。那整理的时候就是这根轴刚刚讲过留着，然后头换成新的，因为这只轴不太会坏，然后头一样会洗干净，然后重新烤漆，看没有没有弯掉，没有撞到弯掉，就其实还 OK。那这个防尘套呢，就是破掉。那破掉以后，因为它高速旋转的关系，里面的黄油都会甩出来。甩出来以后，里面少了润滑，然后底盘的砂石就容易跑进去，所以它这只传动轴呢就已经磨损了这样子。所以呢，我们就打算把传动轴换掉。那你说，为什么要做这个防尘套？又这个轴承呢？因为呢，这边是轮胎会转弯嘛，所以呢，这个边有一个转向轴承。因为它前轮传动的轮胎要转弯，所以它这边会动，一定要有轴承。那这一边呢？这边是滑动的轴承，我弄给你看，它是这样子的，它是可以伸缩的，它这边也是可以就是滑动，可是没有角度像另外一边这么大，因为它主要呢是我们车子轮胎在跳动的时候。轮胎的距离，轮胎跟变速箱中间的距离会改变的，因为它会随着车子的跳动，所以它必须要有这个可以转向、可以滑动的地方，不然那个轮胎跳一跳，传动轴会断掉的。OK， 这就是两边都有这个轴承，然后呢，这个传动轴可以单换防尘套。就是这个橡皮套，
就是橡皮套破掉油甩出来的时候，你就把它换掉。可是我自己啦，我自己是没有在换这个套子的，因为我觉得套子破掉以后，其实传动轴也用蛮久了，然后可能也有一些沙跑进去了，那我就只是把它开到坏掉，换整只传动轴就可以了。因为我觉得传动轴防尘套的价钱跟整只整理新头的传动轴价钱差不多，除非你是比较特殊的车种，比如说稀有的车或是进口车，它的传动轴很贵的话，我就会建议你换防尘套。那像我这种27年前的国产车，通常传动轴整理新的都不会太贵，所以我都是开到坏掉才换它。OK， 以上呢就是和你分享这个汽车传动轴。那这个是前轮传动的部分，那后轮传动的部分又不太一样。然后今天就简单和你分享。OK， 那感谢你的收看，我是子晨。那如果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呢，欢迎你帮我分享给你对汽车有兴趣的朋友，或是你也可以追踪我的 IG，我的 FB， 我有社团，然后我有粉丝专页，都可以。好，我们下个影片见喽。有时候我会问自己，到底为了什么努力，赢得什么才叫胜利？你曾否认自己？